商小飞不知道家里人都在担心他被军人叼走了。他和军然出了自家别墅后，沿着水泥路慢慢地走着。平时出入都是开着车，他没怎么用心去欣赏别墅区里的风景。住在这里那么多年了，我还是现在才发现这里的风景挺美的，绿化很好，路边还有那么多椅子供大家累了休息。隔一段路便建了一座凉亭，一入别墅区是有一处小公园的。公园里绿树成荫，有给成年人锻炼身体的设施，也有儿童游乐场所。商家的别墅是买了几栋小别墅，自己改建后变成的大别墅，自家的运动游乐设施就很完整。故而商小飞很少在别墅区里的小公园里行走，用他的话说，就是平时开着车出入的时候，就随意看两眼风景。这里的环境是很好，所以我知道你邻居的房子要卖的时候，就赶紧下手了。这里的环境好，安全级别也高，地方也大，虽说是二手的房子，我觉得还是很值得的。居然边走边说道，买了一栋二手别墅，活像自己捡到了宝一样。就站在他的角度来看，他是捡到了宝的，就因为他是冲着商小飞来的。你买我家旁边的别墅是捡到宝了，那栋别墅占地面积广，我们家都想下手的，是你下手太快抢到了。商小飞边走边笑道，我哥当时知道被卖了后，还说竟然有人动作比我们还快的。哎呀，我在想是谁下手那么快，没想到是你啊。居然你有眼光，真的，你买那栋别墅不会亏的。你现在又请了大师过来改了风水格局，等你搬进去住后，你的工作会更加顺利。说不定你们风尘在这边的分公司也能成立为大集团呢。还有你的心上人，他肯定也会喜欢你为他准备的大别墅的。居然的别墅翻修方案请教过商小飞，商小飞也不客气，跟居然讨论过，那最后用上了大家都认可的装修方案。商小飞自认眼界高，他认可了，那想必居然的心上人也会认可的。希望他能喜欢。商小飞偏头看着他，含笑问道，君然，我们现在都这么熟了，我是真把你当成蓝颜知己。哎，那你跟我说实话，你喜欢的女孩子是谁？我挺想知道那个能让你心动的女孩子长什么样。居然停下来与他对视着，依旧笑得温煦如春风。你真想知道？早就想知道了，是你一直不肯说，搞得那么神秘，我把我认识的名门千金都过滤了一遍，也猜不出来。我看你参加宴会的时候，对谁都是笑眯眯的，很难通过你对他们的态度来猜答案。居然笑，我们去那里坐坐吧，坐下慢慢说。商小飞没意见，两个人走到了居然说的那张石长凳前坐下。那里的风景呢，树枝繁叶茂遮阴。居然先掏出随身带着的一包纸巾，用纸巾把那张石长凳擦干净，才让商小飞坐下。商小飞看着他这个动作，夸赞地道，君然，你真的很细心体贴，能被你喜欢的女孩子，有福了，以后嫁给你绝对是羡煞旁人的。就像战印和海童那样，我们是邻居，以后你们夫妻俩撒狗粮的时候，离我远一点哈，别刺激着我这个单身狗。居然笑道，放心吧，我刺激谁都不会刺激你的。商小飞坐下后，那就好，我现在最受不了你们秀恩爱的刺激，每次看到海童和小军他们，我就羡慕呀。小飞，你不用羡慕他们的，以后你也会像他们那样幸福。以后的事谁知道，不过我要是过得不幸福，我不会将就下去，反正我未来的老公对我不好，我就离婚回娘家。我两个哥都说能养我一辈子，嫁人后的女人底气来自娘家给力。商小飞自认娘家是很给力的。不会的，你的婆家人肯定会很好呀，就居然觉得自己家的长辈都很好的呀。没有谁会为难当儿媳妇的。不说我的事，你快告诉我，你心上人是哪家千金？肯定是管城人吧？你在这里买的房子就是为了你的心上人吧？居然点头，老实的承认，是的，
我就是为了他，为了接近他，为了能经常看到他，近距离接触他。我这栋别墅的翻修方案都是和他一起讨论后，得到他认可的。商小飞，君然，你这是暗指我吗？君然看着他，很认真的道：小飞，这不是暗指，就是你，我喜欢的人就是你。买这栋别墅是因为离你们家近，以后咱们是邻居，我能近距离接触你。我们俩若是能在一起，就常住在那栋别墅里，方便你回娘家。他觉得意外，又觉得不意外。吃饭的时候，战奶奶暗示过他当时还颇为震惊，不过细想之后，又觉得战奶奶是对的。君然做的有点刻意，他就是一直没有表白。商小飞懒得多想，也不敢乱动心思，怕自己又是一厢情愿。小飞，我喜欢你，不，我爱你。君然认真的表白，能给我一个追求你的机会吗？那若是你不能接受我的感情，也请跟我保留朋友关系，不要跟我一刀两断。我是第一次如此认真的、用心的去爱一个女孩子。我们君家的男人一旦娶妻，就是一辈子都忠于家庭啊，忠于婚姻，不会背叛妻子的。所以我们对待感情都是非常认真的，绝对不会抱着玩玩的态度。商小飞本来就是个敢爱敢恨的人，他又不是笨蛋，那君然对他的好，他有想过的，只是在战役那里栽过一次跟斗，他就不敢再主动出击了，就怕又是一场空。虽然他不怕失败，可是老失败也打击人呀。现在君然表白了，他会好好的考虑一下。我知道你们君家家风很好，在 A 市多的是年轻的女孩子想嫁入你们君家，不是图大富大贵，是图有情郎。君然听着商小飞的话，心里松一口气，还好他家里的家风好，都传到了管城。君然，你让我考虑一下吧。商小飞没有拒绝君然，但也没有直接接受，他就想考虑一下吧。君然理解的道：我理解的，你慢慢考虑，我不着急，就算你不想接受我，那我也愿意等着啊，等着有一天你能接受我。商小飞笑了笑，我就是觉得有点突然，是我唐突了。君然歉意的道：那他是觉得人人都看出他对商小飞有意思了，那再拖着不表白也不好。那既然商小飞问起来，他就直接表白了。爱他呢，就要让他知道他对他的感情呀，不是所有人都能体会到别人的爱的。两个人之间就突然就静默了一下，那坐了片刻，商小飞起身说道：我们回去吧。好。出门散步的时候，两个人有说有笑，回去的时候，两个人却不怎么说话了。是商小飞不想说话。回到商家，居然没有待太久，就回他那栋还在装修的别墅了。不到5分钟，商小飞就开着一辆跑车出门，他直奔管城中学。不用问也知道他找2个朋友去了。商小飞到了书店，只看到沈小军，海童不在。海童不在。小飞进店只看到沈小军，问了句：他呀，去春暖花开了，估计很快就会回来，你找海童啊？沈小军正准备榨杯雪梨汁喝，他问小飞：你要喝雪梨汁吗？要的话，我帮你也榨一杯。那就来1杯吧，每次过来你们都给我喝白开水，无味。沈小军笑道：白开水本来就无味，你要是不喜欢喝，跟我们说一声呀，我们给你加点糖进去，那样有甜味，好喝点。咱这是书店，除了书就是学习文具，又没有其他的。商小飞在收银台前坐下来，我又不嫌弃，给我来1杯果汁。稍等。沈小军又从冰箱里拿出1支雪梨。啊，小飞，你是不是找海童有事啊？哎，那能跟我说说吗？要是不适合跟我说，我给海童发信息，让他早点回来，估计他也快要回来了。他说忙过傍晚那段时间，他就要陪战少应酬。商小飞沉默了一下后说道：也没什么事，就是想跟你们说说心里话，也不一定非要海童在，你在也是一样的，你也是我的朋友，又是过来人，
听到商小飞说过来人，沈小军就猜到了是关于感情上的事。他从厨房里走出来，八卦地问道：谁向你表白了？我就说你这么好的女孩子，怎么可能没有人喜欢呢？只要你想嫁，多的是想娶你的男人。商小飞笑了笑，说道：也就是在你们的嘴里，我才是好女孩，在别人的嘴里，我是个野蛮千金。那些太太们从来不考虑我当他们的儿媳妇，觉得我这样的儿媳妇，他们压制不住，她不会被人压制，就娘家又强大。一般的豪门还真的是不考虑她当儿媳妇，家世与她相关的那些男人，要么已婚，要么比她还小，她是不会考虑姐弟恋的，那是他们没有眼光，人云亦云，没有了解你就听信谣言。我和海童第一次见到你的时候，就觉得你这个人很真实直率。那沈小军重新回厨房里榨果汁。小飞，你是真的很好，并不是我们和你交好就说好听的话来骗你。商小飞走进来，看着沈小军在榨果汁，跟我说是谁向你表白了？是君家五少爷吗？沈小军问道。商小飞，你知道？还是君然对他的喜欢，人人都知道。沈小军笑道：君五少对你的好过于明显，为了接近你，花重金买下你们家隔壁那栋二手别墅。你以为君五少缺房子？管城多的是好别墅，他没买，跑去买那栋二手房，不是为了你，为了谁？商小飞，原来在他买下那栋二手别墅时，你们就猜到了，我那会儿一点都没有往别处想。我只是觉得那栋别墅连我家都想下手，那居然会买下来很正常。他要重新装修，向我请教装修方案，我也没有多想，把我的意见跟他提了，他都听了。那是为了接近你买的房子，不出意外也是想以后和你一起住的。你提的意见他自然会听，也会按你的意思去做的。商小飞默了默后问道：小军，你说我要不要接受他？他是向我表白了，有点猝不及防的。不用着急，你先慢慢的考虑，觉得自己愿意和他在一起，想过一辈子了，再接受他的感情吧。现在吗？好好的享受一下被优秀男儿追求的甜蜜吧。沈小军是很赞成商小飞和君然在一起的，不过他还是建议商小飞考虑清楚，就君然在他们的眼里很优秀，但再优秀也需要两情相悦。若是商小飞对君然只有朋友之情，没有男女之爱，他们劝小飞接受君然，小飞以后不会幸福的。商小飞想了想后说道：我觉得我还没有爱上他，不过和他在一起我很开心，跟他也有很多话题。以前我觉得最好的男人是战印，认识君然后我才知道好男人还是很多的。沈小军说了句：战少很优秀，但他眼里无你。君然或许在身份地位上不如战少，但他眼里有你，心里装的都是你。他们的家世是不分伯仲的，难得的世家风都很好。小飞若是无法两情相悦，那就选择爱你的那个男人，他爱你才会包容你，宠着你。商小飞若有所思，你不用刻意去做什么，像我和苏南那样相处，顺其自然的，没有大风大浪，平平淡淡的却很幸福。苏南很浪漫，经常会给我制造一点小浪漫，这就够了呀。没有多少人的感情是轰轰烈烈的，咱们也不必追求轰轰烈烈，但求有情郎吧。沈小军榨好了果汁，他先给商小飞倒了一杯，余下的还有2杯。他洗干净海童喝水专用的杯子，也给海童倒了一杯，嘴上说道：不用2分钟，海童就能回来了，也给他准备一杯吧。给我准备了什么好喝的？沈小军话音刚落，海童的声音就响起。商小飞笑道：真是说曹操，曹操就到了。小军榨了雪梨汁，说给你准备一杯。猜测你快回到了，小军才说完话，你就进来了。还好我们俩没有再说你的坏话。海童笑嘻嘻的，小军肯定是听到我的脚步声了。沈小军把榨好的果汁递给了姐妹俩，
海童端着果汁回到收银台前放下，然后又去搬来了他平时和小军吃饭用的小餐桌，把桌子摆好。那3个人各自端着果汁在桌子前坐下。哎，彤彤，你去春暖花开找宁大小姐了？那商小飞问了句，宁大小姐怎么样了？她也厉害，看不见都能告她的继父和亲妈。我去买了束花给战印送过去，没看到云初，她一整天都不知道去哪里。店员说了，她回来会叫她打电话给我，她也没有打电话联系我，现在她又换了手机号码。海童喝了一口果之后叹口气，长嫂难当。他会去找宁云初，就是答应了战一晨。那小子闯祸犯错了，要他帮忙跑腿。商小飞笑道，那也是没办法的事，谁叫战奶奶给战一晨选了宁云初呢？话说追妻是战一晨的事，怎么要你替他跑腿？他跟云初说了实话，云初逃避他了，他不就找我帮忙，我想着也就是劝说几句的事，就答应下来了。海童又喝了一口果汁。云初看不见，没有微信，我无法通过微信联系他，他手机号码一换，我都找他不到。小飞，你今天咋有空过来？商小飞顿时有点脸红啊。哇，海童看得惊奇极了，商小飞居然会脸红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脸红了呀？海童马上凑到了商小飞的身边，八卦地问道，有喜欢的人了？那人是谁？说出来听听。这沈小军悠闲地道，除了军家五少爷还能是谁啊？海童，原来是军然呀，不错，军然很好。小飞，你和他很般配，不过我大姨就你一个女儿，他老人家可舍不得你远嫁。不只是我大姨，你家里人都舍不得你远嫁。现在你知道了，那我也不瞒了，大姨早就私底下拜托过我，托战印去和军然说，舍不得你远嫁，让军然离你远一点。商小飞，远是远了点，不过现在交通方便，坐飞机也就2-3个小时的事。况且军然长期在管城工作，他在管城也有房子，现在又在我家旁边买了栋大别墅，跟我家做邻居了，一点都不远呀。海童和沈小军，你看我，我看你。2个人都笑了。商小飞对军然或许还没有爱上，但他对军然是非常有好感的。一说军然太远了，大家舍不得小飞远嫁，小飞就忍不住替军然说话。你们笑什么？我又不是给军然说好话，那些都是事实。商小飞轻掐了一把海童，军然向我表白了，一点都不浪漫，没有玫瑰花，没有其他礼物，就那样干巴巴地说喜欢我。想当初他向战印表白的时候，可是弄了个很大的动静。海童打趣地笑道，等会儿我跟军武少说一声，让他给你准备玫瑰花以及其他礼物，重新向你表白。商小飞脸又红了。海童，你是站在谁那一边的？我当然是站在你这一边，替你考虑啊，希望你幸福啦。海童比谁都盼着商小飞幸福。商小飞一天不嫁人，海童总觉得是他抢走了小飞的幸福。小飞那么爱战印，却是他嫁给了战印，所以海童很希望商小飞快点找到属于他的另一半，只要商小飞幸幸福福的，海童心里才会好过一点。哪怕商小飞从来没有怪过他，不觉得是他抢走了战印。商小飞说的是他和战印有缘无分，与海童无关啊。战印不爱他就是不爱他。就算没有海童的出现，也会有其他女人出现呀。与其是别人呢，还不如是海童呢。商小飞得意地说过，战印和海童在一起，还得叫他一声表姐，能让那个高傲冷冽的男人低头叫他一声表姐，商小飞偷着乐呢。彤彤，商小飞握了握海童的手，你不要有愧对我的想法，你没有愧对我。他知道海童心里是怎么想的，我会幸福的，对婚姻我不会将就，肯定会嫁个好男人的，那样我就能幸福。海童点头。
商小飞在好姐妹这里喝了一杯果汁，把心里话向好姐妹倾诉后，对自己的选择心里有了底。傍晚，商小飞便离开了。那与此同时的战氏集团，那下班时间一到，战印就抱着大树花走出了办公室。这是海童下午亲自送过来给他的花束。虽然他是个大男人，不喜欢花，不过呢，是老婆大人送给他的，哪怕是一根草，他也当成宝。坐着电梯下到1楼后，恰好遇到了坐着另一程电梯下楼的苏南。看到苏南后，战印下意识地抱紧了一下花束，不是怕苏南抢他的，是刻意用这个动作引起苏南的注意。苏南笑道：“总裁夫人送过来的吧？这束花真好看。”战印维持着他的高贵冷冽，就说道：“是彤彤送给我的。除了他送花给我，我会喜欢别人送的花束。我看都懒得看一眼。好看吧？”“我也觉得很好看。”“苏南，我记得你办公室里有一个花瓶，你那个花瓶在哪里买的？哇，有没有更大个的？我也想去买一只比你那只更大个的花瓶。没办法，我老婆送给我的花束太大，只能买个大花瓶才能放得下花束。”苏南在心里吐槽着好友，不过是收到了总裁夫人送来的一束花。乔战印那个得意的劲儿，像个毛头小子，一点都不像是战氏集团的当家总裁。自从战印爱上了海童后，他的沉稳早就不复见。苏南觉得好友这是幼稚。当然了，小军要是给他送一束花过来，他也会抱着花束在公司里招摇，大秀特秀一回恩爱的。你还需要买吗？你家里那些古董花瓶，搬一个最大个的到公司，摆放在你的办公室里，然后再把总裁夫人送给你的花束插在花瓶里。那才叫做一个漂亮。战印点点头，你这个建议不错。苏南晚上不是要应酬吗？他换了一个话题，免得战印继续拿着花束说是啊。好像他没有收过花束似的。我现在去接我老婆，她今晚陪着我去。苏南哦了一声，我在上一个星期的班就休息了，也快到他和小军的婚礼。战印说道，离办婚礼的日子不是还有半个月吗？苏南边与他一起往外走，边说道，半个月也就2个星期，我提前休息1个星期还不行，总不能让他上班上到婚礼当天吧。战印无话可说。战总、苏总2个人一路走出去，大家看到他们都恭敬地问好。一起走。苏南一起走向战印的车子，战印挑眉问了他一句，我也去接我老婆回家吃饭去，顺便带我老婆去看看我和她婚后住的婚房。苏南婚后并不打算也父母同住，他要和沈小军过2人世界，那父母尊重他的决定，只要他肯结婚生子，父母那里一切都好商量。你那栋房子当做婚房啊？战印随口问了句。2个人一起上了战印的劳斯莱斯，苏南开的那辆保时捷则让战印的一名保镖帮他开着书店。山顶别墅吧，离你家不远的。小军和嫂夫人是好友，我把那里的别墅当成婚房，也方便小军和嫂夫人聚会。苏南买房子都是跟着战印的脚步走，就战印在哪里买房，他也跟着买一套。那住得近，想蹭饭吃，那是分分钟的事。我还想着你要是换一个地方，我也把挨着你家的房子翻修一下当婚房的。既然你是选择山顶别墅，那我还是住山顶别墅吧。那房子我也住了近10年，熟悉有感情。山顶别墅是他常住的地方，倒也不用再翻修，因为他样样都是用了最好的。海童呢，并不是注重物质享受的人，不过战印还是打算问问海童，那对于别墅的一切还有什么要求需要改变的？趁现在还有时间，按他的要求去改动一下。苏南说道，你那栋别墅不用翻修了吧？虽说你住了近10年，
当初你的装修就是用了最好的装修方案，再过10年都不会过期。主要是装修时间不是1天2天就能完工。苏南自己的那栋别墅也没有翻修，他住的少，就是布置一下就行。战印嗯着，我也是这样想的，不过还是征求一下我家彤彤的意思。我想着好好布置一番，房子还是拿得出手的。你的房子要是拿不出手，谁的能拿得出手呀？苏南好笑的道，别人新装修好的房子都不如你的豪华呀。000，战印的手机铃声响了起来。他还没有看来电显示，就先对苏南说道，准是我老婆打过来的电话，她可能想去公司接我下班。苏南撇撇嘴，我现在也很幸福的，我办婚礼还在你之前呢。啊，你不用在我面前秀恩爱了，刺激不到我了。战印咪咪的笑，我也没有秀恩。那是我夫妻俩的相处日常而已，不是他去接海童，就是海童来接他，真的成了他们夫妻俩的日常。等战印掏出手机，看到来电显示是君然的时候，他的俊脸抽了抽，还以为是海童打过来的，没想到是君然。苏南眼尖也看到了他的来电显示是君然，苏南一下子笑了起来。战印瞪他一眼，他别开脸，继续笑。战印还是接听了君然的来电。战总，战印低沉地嗯了一声。君然听出战印不是很爽的样子，他笑着歉意的道，这个时候打电话给战总，打扰了战总用餐，真的对不起，我还没有用餐。战印还是低沉的应着，军武少找我有事？肯定不是公事啊。公事的话，居然会按正常程序走着吧，先经过秘书那里，直接就打电话到战印私人手机号码上，就是私事居多。君然的私事需要麻烦到战印的，也就是与商小飞有关的了，也没什么紧要的事，就是今晚得闲，不用应酬，想请战总吃饭。战总既然还没有用餐啊，能否赏个脸吗？战印沉声说道，很不巧的是，我今晚有应酬，不方便呢。军武少改天要请我吃饭的时候，可以提前跟我约个时间。君然一副错过的样子，笑道，那是真不巧了。那战总大概几时有空？我们一起吃饭。军武少最近打算回 A 市吗？我下周准备带着我老婆去你们 A 市旅游啊。武少要是回去的话，可以请我夫妻俩吃饭。君然想了想后说道，我暂时不打算回 A 市。战总打算下周就去 A 市吗？我跟我大哥说一声，战总过去了，我大哥会招待你们的。战印也不客气的道，那就麻烦武少和叶总了。他的目的既是带妻出游散心，也是想带着海童去拜访一下叶君博夫妻俩，促进海童和穆晴的友谊，就让2位大少奶奶能成为朋友吧。不麻烦，不麻烦。君然笑道，那战总先忙，我跟我大哥说一声，让我大哥提前安排好。大嫂的预产期是在7月的，不过大嫂怀的是双胎，可能会提前到6月生产。现在4月份了，大嫂已经很少出门，兄长暂时也不怎么打理公司的事，每天几乎都是守在大嫂身边，等着2个孩子的到来。结束与君然的通话后，战印就听到了好友的问话，你下周就带嫂夫人去旅游？计划是这样，这周我大姨姐还未出院，彤彤是不会放心出门的，下周我大姨姐已经伤好出院，彤彤才有心情。战印最近晚上都在工作，就是为了把所有要处理的事情处理好，然后腾出时间陪妻出门旅游，散散心，分解海童的压力。让他不要再被无孕之事困扰。我下周不上班了的。苏南提醒着好友，怕死好友带妻出门旅游，公司的事又压到他的身上来。战印看他2眼，笑道，放心，不会影响你结婚的，你婚礼之前，我夫妻俩肯定得回来。我们既是你们夫妻俩的好友，也是媒人啊，怎么可能会错过你们的婚礼？我战家男儿那么多，
我不在公司里，他们也能撑得住，况且我只是出门几天而已。战氏集团是成熟的大集团公司，自有一套成熟的管理，就算我1个月不回公司，公司也不会有事。养了那么多中高层管理，不是吃白饭的。苏南松口气，笑道：只要你不是让我继续留在公司给你做牛做马就成。战印好笑的道：我又不是周扒皮，瞧把你紧张成什么样子，我也没有把你当成牛马来使唤吧？没有，都是我自愿为你做牛做马的。苏南笑嘻嘻地道：也亏得我为你做牛做马，你收获了幸福也不忘拉我一把，给我和小军牵红线，咱俩是好朋友好兄弟。这张嘴还是像抹了蜂蜜一样甜，怪不得沈小姐被你哄得团团转，这么快就答应嫁给你了。也不算快吧，我和她也处了大半年才结婚的好不好？还快啊，我恨不得马上有老婆孩子热炕头呢。领了结婚证，她都还没有吃到肉呢。沈小军还住在沈家里，苏南虽然很想，也不敢直接睡到岳家去。好在离办婚礼的日子也不远了，婚礼一办，他想怎么睡就怎么睡。2个人呢聊着天，就很快就到了管城中学。虽说早已经放学，但校门口还是有很多车辆，是走读学生的家长来接送孩子们放学，车多人多。战印的专车队默默地避开着车流量，把车子停在了最偏僻的地方，那样不容易引起大家的注意。看到还有那么多人，战印吩咐着保镖团：你们在车上等着，不用跟着下车了，人太多，你们跟着过于抢眼。这里是学校，他不想过于高调，引来学生们的注意。战印和苏南一起下车，就2个人步行着朝书店走去。战印一开始还抱着花束，走了几步才想起来，连忙回头把花束放回车上。苏南在原地等着他，等他重新走过来后，苏南打趣他：怎么不抱着花束招摇过市啊？现在才多人看着呢，要招摇过市还不容易，但这里不适合招摇，面对的群体不一样。在学生面前，战印觉得低调最好，大家都不知道他的身份。不过这个有点难吧，他和海彤的爱情故事早就成了管城的热搜新闻的，管城的人就没有几个人不知道他们俩的事。现在的学生常用电子产品，知道的事情比大人们还多呢。战印的身份在常常光临书店的学生们的眼里是公开的、透明的了。好在战印过于严肃冷冽，每次出现在书店里，给学生们的感觉是比教导主任还严肃，没有女生们做梦的，大家反而同情他们的海彤姐姐，竟然嫁给了一个那样严肃冷漠的男人。战印要是知道学生们是这样看待他和海彤的婚姻，估计得无语死。很清楚自己一来店里的生意就会惨淡。战印识趣的在店门口站着，等到学生们都买好了东西离开后，战印才进的店。苏南比战印嘴甜又爱笑，那更显平易近人啊，他是直接进店帮忙的。那沈小军看到苏南过来了，自然是很开心的啊。他笑问：你怎么来了？来接你下班回家吃饭，顺便参观咱们的婚房。苏南答得很小声，并凑到沈小军的耳边小声说道：我是和战印一起过来的，战印自知太冷漠会吓跑你们的小客人，所以在店门口站岗了，比你们装监控都管用。沈小军扑哧的笑。海彤听到小夫妻俩的对话，才知道自家男人也过来了。他探头出去看，还真看到战印那高大健壮的身躯。2个人是下班后才过来的，已经过了店里最忙的时候。战印在店门口站了也就几分钟时间，便进来了。彤彤可以走了吗？战印温沉地问着爱妻。海彤看看时间，说道：差不多了。他又对好友说道：小军，要不我先走，你等会儿把店门关上再走。这沈小军爽快的道：行。海彤便绕出了收银台，先进洗手间里，对着镜子化了个淡妆，然后才从洗手间里出来。
拿起包后，他上前挽上了战印的手臂。老公，我们走吧。他向好友挥手说再见。那沈小军朝夫妻俩挥了挥手，目送着两个人出门。看不见了，沈小军敛回了视线，对苏南说道：海童一直都是个自信满满的人，也就是刚知道战总的真实身份时，有过短暂间的自卑，很快就调整过来。如今呢，他是越来越自信了。他适应了战家大少奶奶这个身份，也适应了战印生活的圈子，深得战印的宠爱，婆家人的疼爱，他没理由不自信。苏南从来就没有小瞧过海童，连海玲呢，他都不敢小瞧。对海玲，他更充满了敬佩，因为海玲在15岁的时候就带着妹妹独自生活。虽说在第一段婚姻里，海玲失去了很多，也曾迷失自己，现在都走出来了。这对海家姐妹花啊，都是好样的。他两位哥们呢，分别栽在这对姐妹俩的手里。苏南一点都不觉得奇怪啊。我老婆也是这样。苏南夸赞完别人的老婆后，也不忘夸夸自己的老婆。这沈小军笑，我从来不知道什么叫做自卑。帮忙把门口的架子搬进来，把东西搬进来，摆放好，咱们就可以走了。你说去看婚房？我们婚后住的房子，你还没有跟着我去参观过呢。苏南边说着呢，就边出去帮忙搬东西。我以为我们婚后住在你们家里，结婚当天肯定是回家的蜜月归来，咱们就住到山顶别墅去。战印在那里也有一栋大别墅，你去过他家吧？我们的家也在那里附近，方便你和总裁夫人见面吗？沈小军哦了一声，你在那里也有房子呀？苏南带着他去参观过几栋他名下的别墅，他以为就那么多了，没想到还有他未参观过的。我的房子多了去，全国各大城市都有，不过在管城的房子最多，决定把山顶别墅当婚房是那栋别墅最大，装修的最豪华，又离战印家里最近。我想你肯定喜欢的。咱们房子多，一下子也无法带你参观完所有房子，那以后有空了，咱们轮流住一段时间。沈小军笑道，我终究活成了包租婆，